生姜别再花钱买，教你在家种植，方法简单还高产，吃都吃不完。现在呢，我们做饭呀，都离不开生姜，都需要生姜来调味。今天呢，我们就来这个说一下，在家里呢就能够种植生姜，种植起来非常的简单。放在阳台呢，不到3个月还能够变成一盆漂亮的盆栽来欣赏，既省钱又实用，每个月啊都能省下这个一笔生姜钱。下面呢，我们就来一起看一下如何种植生姜。首先呢，我们挑选这个生姜，如果过于大的生姜，我们就把它掰开之后，我们找来一个大点的，统一分为二，底部呢，我们桶里装河沙。装好河沙之后，我们把生姜呢插入河沙中，然后呢再把上半部分的这个桶去给它罩住，放到阴凉通风处来给它催芽。半个月的时间呢，这个生姜就能够发芽。发芽之后，我们把它从这个河沙中取出来，河沙呢它疏松透气，取出来之后，我们把这个生姜呢去给它清洗一下，然后找来一些这个不用的编织袋，我们在这个编织袋里呢装入一些疏松透气营养丰富的土壤，然后我们把生姜呢去给我们呢把生姜去给它种植起来就可以了，连这个花盆啊都省了，放到家里的这个阴凉通风好的位置就可以。5个月左右的时间呢，这个生姜呀就能够长成漂亮的盆栽，底部呢就能够长满生姜，这样呢再也不用花钱买生姜了，吃都吃不完。